嗨，大家好，这是雨先派。我在我上次的疫苗生活影片播出后，收到了几则关于疫苗施打的问题。那我想说，上支影片没有讲到一系列英国施打疫苗跟英国目前的状况，所以就做了这支影片大概的说明跟解释，再加上我自己一点点的心得。开始吧。在去年的12月，英国是西方第一个施打疫苗的国家。这位90岁的老奶奶是第一个施打辉瑞疫苗的人。老奶奶赞哦！疫苗施打族群可以分成2类：优先族群跟非优先族群。优先族群包含经常接触感染者的人，像是医院或诊所的员工；再来是身体健康状况比较不好的人，像是免疫力比较低或是有慢性病的族群；接着就是50岁以上的民众。那其余的就是非优先族群了。我身边刚好有一个朋友被列在优先族群名单上，他在2月的时候收到 GP 的简讯，邀请他去接种疫苗。简讯中的连结可以直接预约施打的地点跟时间，他当时马上就能预约到隔一天施打疫苗。他在4月的时候也收到第2封简讯，通知他直接做第2剂的预约跟施打，也是轻轻松松就结束了。而非优先族群就是依照年龄向下施打，轮到你的年龄时就会收到简讯、email 或信件通知，可以做线上预约，从 NHS 网站上预约施打的时间跟地点。你可以选择最近的疫苗中心做施打疫苗，那一次都是定2剂的时间，可以选择用 email 或手机来收确认信。预约的时候也是一波3折。我附近有2个可以施打疫苗的地方，一个走路只要1分钟就可以到的 GP， 另外一个则是附近购物商场中的疫苗中心，大概走路也只要5到10分钟。我一开始预约的时候这2个地方一直都是额满的状态，没有显示在可以预约的名单上。但我后来发现重新整理之后，可预约地点会更新，所以我定时的就会在预约的网站上查看，然后疯狂的重新整理，最后还是给我预约到了购物商场的疫苗中心。但就像我前面说的，一次要约2剂的施打时间。当我约完第1剂之后，系统问我是否第2剂要在同样的地点施打，我当然是选是。结果网页显示这个地点目前没有可预约的时段，所以我就先随便预约了一个第2剂的地点。打完第1剂之后，再回来重新预约第2剂的时间。另外也有大型的疫苗接种活动，大部分会在大型的体育场馆、足球馆或是英式橄榄球场。上礼拜6，在2021奥运主场馆也有一场疫苗接种活动，活动方会先公布施打的疫苗类别，也希望民众可以提前预约，但没预约也可以现场施打。他们也欢迎还没到施打疫苗年龄的民众参与。这边我想分享一下，5月27号 Chinatown 也有疫苗接种活动。我当时在 Facebook 看到他们的海报，虽然这海报看起来非常阳春，但当天人潮真的非常多，疫苗也不够他们施打。目前英国施打疫苗有4种：辉瑞、AZ、莫德纳，还有嬌生会在年底施打。英国是免费接种疫苗的，也没办法选择疫苗。上次问了工作人员，目前40岁以下施打辉瑞比较多，但英国还是有在施打其他的疫苗。疫苗的效力如何，我这边就不研究了，但后续的副作用我这边是可以提供的。我打完疫苗之后左手臂疼到像被车撞到，其他都没有事，但我的朋友们就没有那么幸运了。他们都是打辉瑞，然后疫苗对年轻人会产生的副作用可能性比较高，所以他们也都是疫苗认证的年轻人。那我那时候说我身强体壮，我觉得我身强体壮应该不会有什么事啦。英国的封城确实降低了每日感染人数，加上疫苗的施打，英国目前的每日感染人数是7000人左右。你说7000人不是很多吗？但回头看2021年1月的时候，英国是每日6万人，拿内湖区28万人口举例好了，等于只要5天，住台北市内湖区的人全部都会感染病毒。那为什么是拿内湖区举例？因为我住内湖。赞！英国在每日感染人数超过1500人的时候封城的，在封城的几天后，人数开始激增，变得很难控制。台湾从最高每日感染500人下降到目前200人左右，加上国际疫苗慢慢进入台湾，封城吗？不太确定。最后还有人问我，封城开心吗？到底怎么能问这种问题啊？我们牺牲我们的自由，没办法去健身房，没办法出门逛街，没办法去买真奶喝，
拿全心却没做多少事，满满的罪恶感，一直待在家尝试阻止疫情，然后你觉得会开心吗？是的，非常开心。最后，其实施打疫苗的过程其实非常的快速的，这件事情也是保护自己啊，所以我觉得有疫苗可以施打，不用管品牌，还是赶快去施打会比较好哦。今天就这样喽，拜拜。